中俄动作同步，台海恐生变。今天逆转，俄军1月内沦陷。乌东战场，俄军遭遇战术噩梦。乌坚守阵地炸翻，而机场首度空域大震荡。普京或用领土换顿巴斯，美乌会谈达成95%共识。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当台湾有事不再只是外交辞令，而被正式写进大国战略计算表，东亚的安全平台正在悄然倾斜。日前，《华尔街日报》指出，中国正试图突破由日本、台湾、菲律宾构成的第一岛链封锁。值得关注的是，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的一番表态，让原本紧绷的台海局势陡然升温。他在接受塔斯社专访时直言，一旦台海发生事态，俄罗斯将站在中国一边。这不仅是一次外交表态，更被外界视为中俄在地缘政治上的一次公开对表。拉夫罗夫强调，中俄睦邻友好条约早已就台湾问题作出明确界定，其中核定原则之一，便是在国家统一与领土完整问题上相互支持。他直言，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国拥有维护主权与领土完整的全部法律依据，俄方反对任何形式的台独行为。相关表态正是在日本高层频频释放台湾有事、日本有事信号的背景下做出的。不久前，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国会答复时公开表示，若中国对台动武，可能构成日本的权力危机事态，暗示东京将行使集体自卫权。这一说法被北京视为严重越界，也迅速引发莫斯科警惕。拉夫罗夫随即点名日本正在加速军事化，并警告其在采取任何轻率行动前必须认真权衡后果。在他看来，日本不断提高军费、强化军事部署，正在对地区稳定构成现实威胁。要知道，一旦台海爆发冲突，不仅台湾首当其冲，日本也将被直接卷入。而且从地缘现实看，日本并非旁观者，其西南诸岛距离台湾极近，与那岛距离台湾仅约112公里。一旦解放军对台实施封锁或打击，这些岛屿极可能直接处于战火边缘。更重要的是，台湾海峡及巴士海峡是全球贸易命脉，一旦失守，中国将可直接掌控通往太平洋的关键航道，大幅改变地区力量结构。英国智库国际战略研究所指出，若台湾失守，亚洲力量天平将明显向中国倾斜，日本也将失去战略缓冲区，直接暴露在解放军海空力量之下。正因如此，美日同盟在台海问题上的捆绑正在加深。美国学者指出，美军若介入台海战事，几乎不可绕开日本。驻日美军基地，尤其是冲绳，对美军行动具有不可替代性，无论是战机出动、舰艇补给，还是弹药装填，日本都是关键支点。相比之下，远在2700公里外的关岛难以支撑高强度持续作战。正因如此，一旦台海生变，日本不仅难以置身事外，甚至可能成为优先打击目标。另外，美国也在加快军事布局，部署在日本的地锋导弹系统、海军陆战队的远征主角体系，以具备对中国纵深目标施压的能力。尽管相关系统已阶段性撤离，但其象征意义十分明确。一旦冲击爆发，日本本土将不再只是后方，而是前线的一部分。几乎在同一时间，日本媒体披露，俄罗斯已通知将在2026年初于北方四岛周边海域进行为期2个月的实弹演训，涵盖色丹岛以北广阔海域。东京方面随即提出强烈抗议，并加强情报监控。对日本而言，这不仅是军事压力，更是主权层面的公开挑战。要知道，北方四岛问题悬而未决已近80年，每一次俄方军事动作都会触动日本社会最敏感的神经。更值得注意的是，
这一系列动作并非孤立事件。过去1年，俄方已多次在相关海域发布军演通告，甚至在部分时段将演训范围扩大至接近北海道沿岸。与此同时，俄罗斯还通过行政手段为部分岛屿重新命名，试图在法律和舆论层面强化既成事实。在东京看来，这些举动正是莫斯科逐步常态化控制的信号。而在更宏观的层面，中俄的同步动作正在与台湾局势形成危险共振。中共围台军演的时间点与拉夫罗夫的强硬表态几乎重合。俄罗斯在远东方向加大军事存在，也客观上牵制了日本的战略选择。与此同时，日本也在着手应对这一连串安全压力的叠加。近年日本的防务扩张幅度已十分惊人，2026年度防卫预算高达 9.03 万亿日元，连续第4年大幅增长，较2023年增加超过2万亿日元，全面推进5年43万亿日元的军备扩张计划。这种节奏已远远超出传统专守防卫的框架。不仅如此，日本国内的焦虑也正在迅速上升，无论是防卫省、执政党还是舆论场，都开始频繁讨论一个过去被刻意回避的问题：一旦台海爆发冲突，日本是否真的有能力承受多线压力？2025年末，乌克兰还在哈尔科夫州库皮扬斯克市取得了本年度战事中最显著的反转。自2025年11月，俄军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向普京汇报，自攻占库皮扬斯克以来，仅1个月时间，这座战略要地从俄军所谓的绝对控制迅速陷入全线崩溃，最终俄军残部只能藏身下水道，部分外籍佣兵向乌军缴械投降。专家分析，俄军在库皮扬斯克快速失守的主要原因包括指挥混乱、后勤补给断裂、战术僵化以及兵力不足。据战场消息，俄军防守由北部集群第68摩步师主攻，导致跨集群协同失效，前线部队承担双重任务且未获得及时增援。俄军高层多次对外宣称已完全占领城市，但实际控制范围有限。脱离现场的虚假战报误导了总参谋部判断，进一步导致防线预备队调动失误。库皮扬斯克横跨奥斯基尔河，该河既是天然屏障，也是俄军主要补给通道。自2025年10月起，乌军持续打击俄军补给线，利用无人机空袭及远程炮兵精准摧毁浮桥、渡河点与弹药库，使俄军地面补给陷入瘫痪。到12月下旬，城内俄军弹尽粮绝，仅能依靠无人机进行零星补给。此外，俄军在攻击中放弃围困战术，改用一字长蛇阵硬冲，使侧翼暴露在乌军火力范围内。俄军缺乏有效应对无人机的能力，而乌军步兵小组则配备无人机进行空地协同打击，多次精准摧毁俄军补给与指挥点，导致俄军伤亡超出预期。随着前线疲惫部队支撑不住，乌军集中精锐力量收紧包围。至12月下旬，库皮扬斯克仅剩约50名俄军残部藏身下水道，士气崩溃，加速了投降潮。库皮扬斯克作为连接哈尔科夫州与顿巴斯地区的重要交通枢纽，其失守不仅打断了俄军切断乌军补给的战略意图，也摧毁了俄方此前的胜利叙事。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此前赴库皮扬斯克视察并拍摄外景，其行动也成为战场现实对俄军宣传的有力回应。根据美国智库战争研究所 ISW 最新报告，乌军在库皮扬斯克方向继续反击，成功夺回市区及周边阵地，包括零弹防线和天然气泵站，总面积净增约12平方公里。同时，乌军在奥斯基尔河西岸收复阵地，沿通往扎帕德内的道路推进，对俄军形成压制。俄军补给线受创，兵力分散，使其攻势受阻。城外奥斯基尔河东岸成为俄军集结和防御的新据点。乌军无人机在战场中发挥关键作用，多次打击俄军后方与指挥设施。俄罗斯近期释出的宣传片中，
外界发现俄军撤离迹象，与其声称全面控制的说法形成明显反差。普京在12月27日提交的战况简报中未提及库皮扬斯克，进一步印证俄军在该地行动受挫。波克罗夫斯克方向战场态势显示，乌军已展开多路反击。根据战场地图，乌军从西南、东南、东面及东北方向同时施压，表明增援部队已到达前线，并具备足够步兵力量进行反击。两军仍在 M30 和 M32 公路沿线展开反复争夺，俄军始终未能突破铁路以北的乌军防线。在罗丁斯克方向，乌军表现尤为突出，已将俄军逼退至距 T0515 公路较远的位置。负责该方向作战的乌第7快速反应军于28日发布战报和多段战斗视频。通报指出，国防军牢固控制波克罗夫斯克北部，敌方多次尝试突破铁路以北防线，均告失败。俄军虽在西部持续活动，企图抵达赫赖西内地区，但所有攻击均被我方阻挡。米尔诺赫拉德方面局势仍然紧张，空中突击部队及海军陆战队等多单位参与城市防御。乌军增援部队陆续抵达前线，应对来自东北和南部的俄军压力，而这一战略得益于乌军对斯维特勒和里布内走廊的有效控制。通报还指出，由于俄军无法掌控米尔诺赫拉德，只能在南部郊区进行挂旗宣传。这类虚假胜利旨在误导国内民众，使其在新年前夕产生安全错觉。值得关注的是，米尔诺赫拉德正成为这场消耗战最清晰的缩影。最新战场态势显示，这里仍处于高度焦灼状态。根据美国战争研究所 ISW 12月29日的评估，俄军虽然持续发动进攻，却始终无法完全控制该地区，其活动范围甚至未能覆盖城市的一半。尽管俄方多次宣称取得阶段性胜利，但包括 Deep State 在内的多方战场地图清楚显示，波克罗夫斯克、米尔诺赫拉德一线的灰色区域仍在扩大，意味着双方都无法形成决定性优势，每一次推进都伴随着高昂代价。造成这一局面的关键在于俄军进攻能力的结构性限制。ISW 指出，俄罗斯当前并不具备可用于大规模机动作战的战略预备队。即便完成了2025年超过40万人的征兵目标，这些兵力也主要用于填补前线损耗，难以支撑突破性攻势。更致命的是，兵力分散，俄军同时在波克罗夫斯克、多布罗皮利亚等多个方向施压，结果反而削弱了主攻力量，使战线陷入推不动、撤不了的消耗状态。在战术层面，俄军虽然投入滑翔炸弹、卢比康无人机等新装备，并尝试去中心化作战模式，但效果并不理想。大量动员兵训练不足，通信设备简陋，甚至防护装备短缺，使其在高强度阵地战中伤亡极高。技术优势难以转化为战场突破，成为当前俄军最现实的困境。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乌军在极端劣势下展现出的防御韧性。在兵力对比高达12:1的不利条件下，乌军仍能在米尔诺赫拉德方向坚守超过17个月，靠的并非奇迹，而是一套高度系统化的防御体系。地下，他们利用顿巴斯遗留的深层矿道构建隐蔽网路，使重型炸弹难以奏效；地表则布设雷区、反坦克壕和强化火力点，形成层层消耗的杀伤结构。俄军装甲部队一旦突进，往往立刻陷入交叉火力网，单日伤亡峰值增高达800人。更关键的是非对称作战能力。乌军通过无人机群构建侦察打击评估闭环，仅在1个月内便摧毁数十辆俄军装甲目标。配合红外感测系统与无人地面平台，乌军对俄方小股渗透部队形成精准压制，使灰色地带始终难以被实质性吞并。同时，无人运输系统保障了90%以上的补给通道，使前线得以持续运转。那么，这条战线何时会被打破？从目前迹象看，短期内几乎没有可能。俄军即便在2026年前进一步扩编兵力，
也难以解决结构性短板。而在西方援助未明显下降的情况下，乌军仍具备守住防线的能力。波兰智库的评估同样指出，尽管乌军后勤承压、冬季作战能力下降约20%至30%，但整体防御体系尚未崩溃。南线扎波罗热，乌方援军已抵达胡里亚波列，并夺回附近的米尔内镇。俄军目前控制胡里亚波列市约55%面积，持续向乌军驻守区投掷滑翔炸弹，战斗激烈。同时，斯捷普诺戈尔斯克战斗亦进入白热化阶段。尽管俄方宣称已完全控制该地区，但实际战况显示，乌军仍坚守重要据点，俄军进展受限。28日的消息显示，乌克兰第一独立无人系统中心对被占领的克里米亚发起精确打击，袭击目标包括瓦尔代的一处雷达站、一处雷达侦察指挥所，以及位于切尔诺莫尔斯克的俄罗斯无人水面舰艇储存与发射基地。此次行动显示，乌军无人机在远程打击能力和目标选择上持续提高，对俄军关键设施形成直接威胁。另外，在基辅遭遇大规模轰炸后，乌克兰迅速展开反击，目标直指俄罗斯南部及首都周边重要设施。根据开源情报显示，12月29日夜间，乌军无人机首先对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麦科普的汉斯卡亚军用机场发动攻击。目击者拍摄的视频显示，雪地上空出现无人机群，远处火光闪烁，俄军防空系统高度紧张。此次袭击是该机场1周内第2次遇袭。汉斯卡亚基地隶属俄军第797航空团，并承担飞行员训练任务。该机场距离乌克兰边境超过1000公里，显示乌军远程打击能力进一步提升。俄军南部多个地区也遭到无人机打击，图拉州和弗拉基米尔州多地停电。图拉市距离莫斯科南部不到200公里，爆炸声波及首都郊区。此前，莫斯科刚刚经历最大规模空袭，多家机场被迫关闭，近400架航班受影响。无人机袭击对俄罗斯空中交通造成严重干扰，谢列梅捷沃机场和乌努科沃机场夜间航班无法起降，超过300个航班被取消或延误，约70架飞机改道至替代机场。此外，乌克兰还袭击了萨马拉地区一家炼油厂，破坏程度正在评估，圣彼得堡航班也出现延误。袭击发生在俄罗斯新旧年假期前夕，对交通和能源供应产生较大影响。日前有消息指出，普京近期在克里姆林宫深夜会议上，向多位商界巨头透露了其最新的对乌和平谈判意向。据俄罗斯媒体《商业日报》报道指出，普京心中最优先的条件，甚至可视为底线，是从基辅手中取得整个顿巴斯地区的主权。为达成这一目标，他表示愿意讨论领土交换方案，可能以部分俄罗斯行政区与乌克兰换取该地区控制权。路透援引《商业日报》驻克里姆林宫记者报道，普京在12月24日晚与顶级商界人士会面时，详细阐述了和平计划构想，并强调俄罗斯仍打算落实今年8月在阿拉斯加安克拉治与前美国总统川普达成的双边共识，但对顿巴斯地区的主权坚持不变。为确保该地区完全归属俄罗斯，他不排除向乌克兰转让部分俄罗斯控制的领土。另外，12月28日，美国总统特朗普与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佛罗里达州海湖庄园举行会谈。会后，特朗普表示，双方已非常接近敲定乌克兰和平计划，停战谈判结果可能在数周内明朗。泽伦斯基指出，双方在乌克兰安全保障上已达成100%共识，整体上已同意约95%内容。特朗普的表述略为保守，称用同意一词言之过重，但确认在安全保障上已达成约95%的共识，并预计欧洲将承担很大部分相关工作。特朗普在记者会上承认，普京不同意临时停火，也不愿在乌克兰公投前停火，然后再重启战争，
同时将俄罗斯对乌克兰空袭与乌克兰对俄罗斯军事目标的打击混为一谈，引发外界对其对平民伤亡态度的质疑。截至俄乌战争爆发3年后，莫斯科实际控制的地区包括克里米亚全境、顿巴斯约 90%、扎波罗热约 75%、赫尔松州以及哈尔科夫等零星区域。普京最初提出的和谈条件中，还要求乌克兰军队全面撤出东部争议4州，并承诺绝不加入北约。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近期公开了由乌美代表团共同拟定的20点和平计划。尽管计划在多方面做出让步，但双方在2个核心问题上仍难达成共识：顿巴斯领土和扎波罗热核电站的前途。基辅方面坚持乌克兰不会放弃其仍实控的顿巴斯地区。扎波罗热核电站是欧洲最大的核能设施，目前美俄双方讨论启动联合管理营运。据称，华府计划利用该电站电力开展大规模加密货币挖矿，同时保证乌克兰获得部分电力供应，以缓解国内民生压力。顿巴斯地区主要由乌东2大行政区顿内茨克与卢甘斯克组成，自2014年起在俄罗斯军事占领下成立自治政府管理。普京全面入侵后，当地举行全民公投，并投票加入俄罗斯联邦。该地区盛产煤矿，并在前苏联时期发展煤炭、冶金、炼钢及机械等重工业，这也成为普京坚持控制顿巴斯的经济与战略原因之一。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